家中有这种电水壶的朋友们请注意了，如果你家中的电水壶在用上一段时间之后烧掉了，不能加热了，大家千万不要把它丢掉或者是卖掉了。今天我来教你一招，不让你花1分钱就能轻松的修好。首先第一步，我们用螺丝刀卸下快壶底部的这3颗螺丝，然后我们再拿下这个后盖，快壶的这个加热管还有这个开关基本上是不会坏的。快壶的通病最爱坏的地方就是中间这个220伏的加热连接的小座，我们只需要拔下连接小座上的这2条线，不使用这个加热连接小座了，然后再找一条大功率带插头的电源线，火线接通往开关的这根线，水开了自动跳闸，零线接通往加热管的这根线，加热的更快。接好后用绝缘胶带裹牢固，快壶这样修好后跟新的一样，非常的好用。我总想帮大家省点钱，大家能不能帮你老弟我点个免费的红心，再加个免费的关注，谢谢。